Welcome to Chimilong. Chimilong. Bella. Hi, baby. The people here in Chimilong Kingdom Forest. Hyla, Hyla. Parrot. Welcome to the Flamingo Forest. Hello. What you said? It's me? Oh my. Sissy's favorite place. Beer Forest. What is that? Okay, in English? Grail? Grain. Tuturuan sila ata eh. We're going to the train station.
英王国五大神圣经济，以及探索非洲动物朋友们的奥秘。我是本次幼兽探险领队，我就住在第一节火车前进的左右两边，可以看到非洲和合作金鱼、黄嘴皇冠，这些它们有着独特的防守场景，是非常优秀的捕鱼高手哦。在火车前进左手边方向，长得像大黄牛的叫做伊人牛，也叫做大羚羊。呈现羊呢，会有着大大的能量量，漂亮的味道，代表着年纪越大，比人越多。有着白色皮毛带棕色围脖，头体一把大弯刀的是弯角金鱼。说到我们的大羚羊，最大那只呢，就是伊人牛的首领，叫做伊科。我们的伊人牛啊，不仅是羚羊中的体重第一，跑步呢也是。我们可以看到白色的毛，大嘴巴的白皮鹭。白皮鹭呢也是国家的一级野生保护动物哦。皮鹭呢，嘴大吃四开，能吃又能装。我们上常说，叫它吃小孩，吃卡皮拉，吃同事。在这里，我就让它们澄清一下啦。它们呢，真的吃主饭了，该吃主饭了吗？它们吃的呢是香草哦。大家可以猜猜，我们的成员身上，它一天大概吃多少斤的食物啦？100斤。Real。我们的成员身上，一天大概吃300到400斤左右的食物，然后排出100斤左右的粪便。它们吃的自然也就辣的啦，所以呢，我们可以在大家看到遍地黄金的景象。不过不用担心，我们保育员啊，有小象宝宝，也可以数数看有多少条小宝宝。我们在这里呢，还可以看到高高的石盆，大家也可以猜一下，这里曾经是哪些动物朋友的家？我们前面呢也说到，河马嘴巴呢可以伤害到150斤左右，不容易摸。每一只斑马身条纹啊都是独一无二的，类似我们人类手部的指纹，每个人手指都是不同的。那大朋友们、小朋友们，我们仔细看一下斑马身条纹，它是白底黑条纹还是黑底白条纹呢？我们斑马呢，它是黑色的。我们进来了长颈鹿大草原，可以看到长颈鹿的是呢是非常温 Hello 柔。 guys。 Going to the giant. We're going to the giant wheel. 高中积极做过手术，孕妇可以计划本项后本项Paano ka pipicture ang gumagalaw? I'm going up, up, up in the sky. I'm going up, up, up and down. Up and down the wheels on the bus go round and around. All through the town. Akala niya karot tong iPhone ko.
它的名字叫做